这辆就是我花了1万块买来的铃木浪迪，我准备把内饰改造成这样，还有这样，既可以露营，又可以用来摆摊的房车。昨天已经拆空了车子，还剩下一个中控台没拆，今天继续把它拆掉。然后这个车就变成了这样，还有这样。今天的任务就是给全车做好隔音，由于车身连接着电池的部分，所以不能用水直接冲洗。接下来就是给全车贴隔音了。由于师傅今天店里有点忙，我就让师傅告诉我怎么贴。其实贴这个还蛮简单的，贴的时候要记得座椅的螺丝孔一定要露出来，还有这个电池的部分也一定要裁剪出来。由于门板的部分比较难贴，最终还是让老板亲自动手。不得不说，贴完的效果真的是可以。最后全车的隔音就做好啦，明天可以铺木地板啦。再见。